2024总统大选，平面媒体最新民调，如果国民党参选人侯友宜跟民众党的柯文哲搭档参选，可以获得将近40%的支持。领先民进党可能出现的组合，赖清德搭档萧美琴，幅度达到8.8%。而面对这份挺蓝白合或是侯柯配增添底气的民调，民进党方面审慎应对。副总统赖清德在今天成立了全台美容美发业后援会。全台美容美发业者大团结，挺赖清德后援会成立。美业后援会啊，而且还是全国的呢，今天正式成军啊，我非常高兴。美业大团结，支持赖清德啊，顾好未来，大家好生活，大家好不好？后援会造势连发对抗侯国科阵营，最新平面媒体民调，若国民党的侯友宜副手搭档柯文哲参选，支持度将冲到快40%，领先绿营的赖萧配8.8%，也就是说泛蓝归队才有机会扭转现在赖清德一枝独秀的局面。总统想要蓝白合，得先问过柯文哲。买绿营的。重点不是可能啊，重点是要玩实现。歪头想了5秒，看来意愿不大。最重要的，我是国民党征召的总统参选人，我会团结所有的力量，大家一起努力往前走。眼看蓝营似乎还没放弃侯柯配，民进党秘书长徐立明中常会中特别提醒，侯阵营近来利用媒体民调释放提升到第二名的讯息，若侯友宜访美后民调拉升，恐怕趁势逼郭台铭、柯文哲达到整合目标，绿营审慎以对。侯友宜民调确实因为民众党高虹安事件而逆转，侯友宜访美很难加分，反而凸显他外交外行。副手不只是整合筹码，更是扭转大选局面的关键加分项。记者综合报道。